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5月26号。這一期咱們聊一聊一個大新聞。什麼叫大新聞？那就是對未來有某些深刻的影響。那就是昨天華為半導體業務部總裁何庭波在一個研討會上發表演講，是一個比較大的什麼國際電路與系統研討會。那這個研討會當然是國際上影響比較大的一個會上，他正式提出濤定律。所以我們今天就要聊一聊濤定律。什麼叫濤定律呢？實際上它是相對於摩爾定律。我們都知道這個摩爾定律大概就是集成電路上的晶體管的數量大約每2年翻一番，同時單個晶體管的成本持續下降。這個摩爾定律是摩尔他在这个電子學雜誌上發表了一篇文章，這個是上世紀60年代提出來的一個定律，就是集成電路上的晶體管數量每年翻一番。這是晶體管數量每年翻一番，簡單點說就是晶體管晶圓的尺寸是不是它就縮小1倍？這個摩爾定律經過大家的驗證，實際上過去60多年全球半導體產業發展基本上遵循了摩爾定律。當然這個摩爾定律在這60年間它也發生過變化，也改過，但是大概就是這個意思。也就是說不斷縮小晶體管的尺寸，在單位面積集成更多的晶體管，這樣提高它的算力。那這個是向空間要效率，壓縮晶體管的幾何尺寸。但是大家也知道，那這玩意它總有個盡頭，所以人們發現，當半導體的製程進入7納米以下，這個晶體管的尺寸它已經逼近原子的尺度。所以在這種情況下，你再靠幾何層面的這種壓縮來提升性能，這個好像就變得越來越難了，也就是它很難突破了，因為你的晶體管都已經跟原子尺度差不多了，你還怎麼壓縮它？也就是到了一個物理極限。我記得好像以前任正非以前有媒體採訪的時候，他就說過，他說那我們就用數學來解決物理極限，大概這個理論就這個意思。所以華為的半導體負責人何庭波他就正式的拋出了叫濤定律。濤定律在於嘗試用時間微縮來替代幾何微縮，核心目標就是系統性的降低時間參數，濤就是時間參數通過降低時間參數來達到提高運算效率，通過持續壓縮信號傳播時延，縮短數據傳輸時間，在不大幅縮小晶體管尺寸的前提下，提升晶片的性能。根據何庭波的這個演講，不同於摩爾定律聚焦晶體管尺寸優化，濤定律提出從晶體管、電路、晶片和系統4個層級做出優化。何庭波星期一發布於《中國科學信息科學》題為多層電子系統的時間尺度理論論文中，對4個層級的優化方向做出闡述，具體包括在晶體管層級優化電阻和寄生電容等，在電路層級優化信號傳輸阻容延遲，依托垂直集成縮短布線長度，在晶片層面優化架構設計、流水線配置等，在系統層級優化通訊協議、組網架構等。所以說到這兒我們就大概有個印象，簡單的理解，通俗一點，但不一定完全準確。也就是遵循摩爾定律，那就是對單個的晶片做到極致，壓縮的最小，追求它的幾何空間最小，但是它的算力還在提高，是吧？那這樣你同等面積或者體積下，你裝的晶片的數量越多，你的算力越大。那好，我們先不說什麼制裁、什麼技術什麼，我們只是說人類在壓縮這個晶片這一塊已經到了極致了，接近原子的這個尺寸。那怎麼辦？那現在靠這個叫算法、布線、各種架構，把很多這個晶片怎麼把它在這系統層面優化它的時間長度，這樣來提升它的運算效率。這多多少少有點3個臭皮匠頂1個諸葛亮的意思。我每個人他得比諸葛亮稍微差點，但是我把這3個人怎麼優化組合陣列的排序，讓他們之間怎麼協調配合，達到的效果它超過諸葛亮。你這麼理解，大概其就這意思。我們在看《經濟觀察報》5月25號，他刊登一篇報道，叫詳解華為濤定律，半導體行業究竟意味着什麼？這個文章很長，我們不全介紹，只介紹他的一些觀點。他說，5月25日上午，在上海舉辦的2026年國際電路與系統研討會上，華為公司董事、半導體業務部總裁何庭波
在半導體新路徑探索与實踐的主旨演講中正式發表濤定律。怪不得昨天滬市半導體又暴漲一波，大概其跟這都有關係。在電路理論中，代表時間常數，從信號從一種狀態切換到另一種狀態所需要的時間。濤定律提出以時間微縮替代幾何微縮，作為半導體與電子系統演進的新指導原則。通過邏輯折疊等創新技術，持續壓縮信號傳播時延，不斷提升晶體管密度，從而實現半導體與電子系統的持續演進。近年來，摩爾定律面臨物理極限和經濟效益雙重挑戰。隨着晶體管幾何微縮放緩，成本紅利逐漸消退，如何跨越傳統工藝路徑局限，探索一條全新的可持續演進路線，以滿足當下呈指數級攀升的計算性能需求，已成為全球半導體行業亟待攻克的共同難題。華為稱濤定律正是解決該難題的有效路徑。濤定律構建了貫穿器件、電路、芯片到系統層面的多層級協同優化體系。該體系以系統性降低時間常數濤為目標，旨在驅動各層級性能、能效、晶體管密度持續提升。華為預計到2031年，基於該定律的高端芯片晶體管密度將達到1.4納米製程的同等水平。我們是不是簡單的理解，就是到了2031年，華為它就有1.4納米的這種效果的產品，應該這麼理解。所以文章就說，受華為發布濤定律事件影響，單日科創50指數暴漲5.9%，創出歷史新高。那麼濤定律對半導體產業的發展究竟會影響幾何？文章說，從尺寸壓縮到壓縮時間，濤定律核心其實不難理解。芯片性能的持續提升，不必再只依賴把晶體管做得越來越小，轉而可以通過系統性壓縮信號在芯片各層級中傳播時間來實現。何庭波在演講中表示，過去6年，就是2020年5月到2026年5月，華為基於這一路線設計並量產381款芯片，覆蓋移動、AI、汽車、工業等多個領域。今年秋季即將發布新一代麒麟芯片，會率先採用他在演講中重點介紹的核心技術邏輯折疊。深圳一家半導體企業的產品總監告訴《經濟觀察報》記者，濤定律的發布意味着國內集成電路的設計思路正在發生轉變，從單純追求更小的製程節點，轉向以先進封裝為核心的多層立體設計。何庭波他在他的論文中表示，他說華為6年前面對的那個問題，幾何微縮走不動之後，芯片性能靠什麼繼續提升？整個行業最終都将面对。對此，濤定律給出了一條經過量產驗證的替代路徑。但上述論文也同時列出了 EDA， 就是電子設計自動化、工具鏈到能耗控制在內的一系列尚未解決的技術難題。經濟觀察報說，濤定律落地的第一項核心技術就是邏輯折疊。在7納米以下的製程中，連接晶體管的金屬線路產生的延遲已經超過晶體管本身的開關時間，成為制約芯片速度的主要因素。傳統芯片把所有電路鋪在同一個平面上，信號沿金屬線路水平傳播，線路越長，延遲越大。一顆芯片的性能上限往往取決於那條最長信號路徑的延遲，業內稱之為關鍵路徑。邏輯折疊針對的就是這個問題，它將關鍵電路拆分到縱向堆疊的多層芯片上，層與層之間通過混合鍵合，一種將2片晶圓以微米级精度对齐并永久链接的工艺相連，信號可以縱向穿越，走線長度大幅縮短，關鍵路徑的延遲隨之下降。也就是平面鋪這個路線，那你這個性能取決於你最長的那根線，實際上它對時間的消耗已經超過了晶圓本身的開關。好，它現在把平面呢变成立體的，通過2個晶片，這種叫什麼鏈接工藝微米级的，把它們連到一起，
這樣把最長的平面的線变成這種縱向的穿越的線，这样實現了在時間上的這種提升，關鍵路徑延遲隨之下降，大概就這麼一個，這叫邏輯折疊。上述深圳半導體企業的產品總監向經濟觀察報記者分析稱，邏輯折疊的具體做法或許將芯片中高速信號部分金屬互聯單獨分割到第二片晶圓上，主晶圓負責核心計算，通過混合鍵合實現兩片晶圓之間的 3D 垂直互聯，由此原來給高速信號互聯線預留的布線空間腾出來之後，主晶圓上能放下的有效晶片晶體管數就大大增加，多多少少有點，它是通過這種計算陣列架構來縮減時間參數，縮減之後這樣就減少裡面的空間的占用，反而能塞進去更多的晶圓，這個還是有數據支撐的。這個何庭波在論文中公布了2026款麒麟芯片的實測數據，晶體管密度從上一代每平方毫米 1.55 億顆提升至 2.38 億顆，單代漲幅 55%。 此前實現同等幅度的密度提升，通常需要3年的幾何微縮和一次完整的製程工藝換代，核心效能提升 41%， 最高主頻漲幅接近 13%， CPU 性能和主頻達到 3.1 GHz， 主頻提升超過 40%， 在一個典型的處理器核心上，時鐘緩衝器數量減少超過一半，布線長度縮減 30%。 以上數據均在固定製程節點內取得，沒有採取新的光刻工藝。該論文同時公布了麒麟芯片後續幾年的主頻迭代計劃，2027年目標 3.39 GHz， 2028年目標是 3.71， 2029年是4 GHz， 到2031年晶體管密度目標是突破每平方米4億顆。根据華為方面發布的信息，這一密度水平將達到 1.4 納米製程同等水平，而華為的工藝製程並沒有做到 1.4 納米。這裡指的是通過邏輯折疊等技術，在不依賴最先進光刻工藝的前提下，讓晶體管密度達到與傳統 1.4 納米工藝相當的水平。也不是說它真造出 1.4 納米的這個晶體管，它是通過它的理論叫濤定律，然後不依賴最先進的光刻工藝，它能實現 1.4 納米的相当的這個水平。值得一提的是，濤定律適用範圍不限於手機芯片，大型 AI 集群超過 80% 的能耗用於數據傳輸，超過 70% 的成本投入在存儲設備上。對 AI 系統而言，壓縮數據在芯片之間、機櫃之間和封裝內部的傳輸時間與優化計算本身同等重要。何庭波在上述論文也提到了多項面向 AI 數據中心的技術方案。按照何庭波在論文的預測，到2035年 AI 硬件集成度將增長超100倍。升騰系列 AI 芯片則預計在2030年前後引入邏輯折疊技術。不過，這個何庭波在論文中也明確提出，一系列濤定律尚未解決的技術難題。第一個難題是 EDA 的工具鏈，現有的芯片設計軟件是為平面時代開發的，也就是遵循了摩爾定律的，所以面積、時序、功耗3個指標分開優化。但邏輯折疊要求設計工具把多層堆疊的晶圓當作一個整體來處理，支持在標準單元層級上進行跨層分配。傳統的2維設計工具無法適配這種需求。簡單點說，就是配合你這個濤定律，它必須要成立一個生態。從設計工具到封裝到這各種，你這個定律新出來的，按照你這個理論，那它有一套生態配合你的去玩啊，配合摩爾定律的那一套生態，恐怕不能完全適合你這個濤定律的，它可能部分適合。那麼何庭波在論文中稱，華為已開發初步的內部工具鏈，方法論細節將在後續公開發布。它將面向縮放的開源 EDA 工具鏈，成為未来10年最核心的基礎支撐投入。第二個難題是晶圓間的工藝偏差，邏輯折疊需要把不同批次甚至不同工藝節點的晶圓建合在一起，但不同晶圓之間的電氣參數差異遠大於同一片晶圓內部的差異，這對時鐘信號的分布
和时序預量構成很大的壓力。何廷波在論文中還提到一個容易被忽略的問題：tau是一條時間準則，不是一條能耗準則。比如一套系統運行速度快了10倍，如果功耗也漲了10倍，在理論上並不違反tau定律，但實際部署時會超出電力系統的承載能力。所以他在論文中也明確指出，tau定律必須搭配一套完整的能耗優化體系，才能在產品中落地。此外，芯片行業現有的性能評測標準都是為衡量單一指標設計，無法評估tau定律追求的全線全站協同優化效果。何廷波在論文中呼籲行業建立一套新的基準測試體系，能夠量化系統各層級的延遲分布和優化空間。最後何廷波在他的論文結尾表示，未來10年要做的事情已經明確，仍有大量問題尚未解決，沒有任何一家企業能夠獨自應對。工具鏈、行業標準、基準測試、器件物理和經濟模型都需要來自整個行業的共同貢獻。這篇論文既是一份來自實踐一線的報告，也是一封邀請函。前路充滿挑戰，但方向清晰明確。這是經濟觀察報他2026年5月25號刊登的一篇報道，他詳解tau定律對半導體行業究竟意味着什麼。那好，我把這個tau定律絮絮叨叨的給介紹了一遍，我自己也有個印象，我對這個tau定律我有一個評價，這個拋磚引玉，僅供參考。我們不是專業人士，我們只能粗略的去理解。首先我看有的媒體報道說我們實現了什麼叫換道超車，因為我們聽說過彎道超車是吧？彎道超車已經耳熟能詳了，彎道超車是咱們的這個強項。現在彎道超車已經不行了，已經換成叫換道超車，什麼意思啊？彎道超車咱們還是在一條道上，对不對？那個路那個地方是彎的，那靠外面走就長，靠里面走就短，对不對？那我在彎道怎麼樣實現超車？給了你一個機會，對不對？你走內切線，是不是？在摩托車啊、什麼汽車、自行車這個比賽裡面經常有彎道超車啊。現在我們已經習慣了彎道超車，但現在我們說換道賽車超車啊，也就是說我都跟你不在一條路上走，反正都是從 A 點到 B 點，你走你的道，我換一條道超你。所以說東大呀，不愧是語言大國啊，文字遊戲啊，那讓朗子自愧不如。我們換道超車，所以我有這麼幾個感想。首先第一個tau定律，你說它是一個理論叫什麼創新或者什麼都行，但是在我看来它更多是出於一種無奈。我們不是要換道超車啊，是那条道它不讓你走，这不就是美国的卡脖子嗎？是吧？各種制裁，光刻機到晶圓，是吧？到这個先進的 CPU 芯片，它你不給你沒法彎道超車啊。那個道它給你建了一堵牆，是這意思吧？沒法彎過去啊，所以我只能是換道超車。所以說華為它搞這個tau定律應該是出於無奈，原來那條路走不通了，被迫選另外一條路。那至於能不能超，那是另外一回事。我認為這是第一個，是一種無奈。標致大國也是無奈，你在這一塊你要發展，你未來是人工智能、算力這些芯片，但是你核心的東西你又拿不到，你在這塊已經比別人落後，那你只能通過別的是吧去彌補趕上。所以我認為第一個是它是一種無奈，大家能走的路，大國走不了，只能另闢蹊徑，這叫另闢蹊徑，是第一個我的觀點。那沒辦法，應對制裁。第二個，我倒是覺得這個tau定律和摩爾定律它不是互相取代啊，它也不是互相顛覆啊。摩爾定律是好像有點走到頭了是吧？因為這個晶圓的這個尺寸都已經接近原子了，你還怎麼迭代？給人感覺是吧很難了。但是這個tau定律它不是顛覆摩爾定律啊。我舉個例子，因為咱們這玩意兒觉得通俗一點，比如大家理解，這就好比健身，這個摩爾定律就是自然健身，在那哭哧的狂練。是吧？有的人他的天賦異禀，所以自然健身，他胳膊練得也很粗，練到50厘米，是吧？胸肌練到多大？自然健身，你通過自然健身，它有一套理論，教你怎麼樣什麼肌肉先是因為這叫什麼超負荷恢復是吧？修復，也先把你的肌肉拉斷了，完了之後它才修復，修復之後它要比原来更粗更壯，大概就這麼一套理論。所以好比摩爾定律。這個時候有人說他還另外一個定律，什麼定律？你就加強營養，
光营養不行，打針各種扎药是吧？各种激素之類的，反正我不懂啊。反正得扎针或者我们真不说打药那种，也有点，那你吃各种叫补剂是吧？吃各种东西，它也能让你肌肉长大，那是不是就另外一種理论了？那这两个理論它不矛盾。如果你要想这更大肌肉是吧？你一邊是遵循自然健身的規律，一邊有扎藥，那你不更大嗎？所以我理解的就是這個超定律，它不是取代摩爾定律，它不是把摩爾定律更新，它不是把摩爾定律推翻。也就是摩爾定律如果再發展到極致，再疊加這個超定律發展，那咱們的一定性能會，不要說咱們這人類這個芯片會更加要運算的快，效率更高，算力更強，能耗更低。我不知道我有沒有把這個解釋清楚，或者這個說的對不對？超定律和摩爾定律它們不矛盾，它們倆不是彼此取代的關係。說有了超定律，那摩爾定律就不成立了，不是這意思。也不是說摩爾定律成立，那超定律就不成立，這兩個不是一碼事。雖然說的都是芯片的事情，摩爾定律更像是練內功、練個人，而這個超定律更像是聯合很多內功不咋地的，怎麼把它聯合起來，讓它效率提升。好，這是我第三個觀點。第二個觀點，我第三個觀點什麼？第三個觀點就是超定律，那是華為的何定波提的。我在想啊，那世界上其他的地方有沒有人提過這個？或者說人家不提，人家直接就開始這麼做了，有沒有？我不太清楚。我估計什麼世界上其他的公司，有的公司已經在做了。因為你這玩意就像跟健身是一樣的嘛。有人在自然健身，有人自然健身，同時發現自己肌肉長得不快，那就開始吃各種補劑。有的人就走邪路，扎針。或者是說這個理論人家早就知道了，他只是因為現在在摩爾定律這個之下，紅利還沒吃盡，大家沿着這條路走，成本最低，我沒必要再投入再去搞叫什麼摩爾定律那一套，因為那一套你什麼的生態你都要建立啊，那你要投入更大的成本。那華為為什麼這麼走？是因為他那條路走不通，人家不讓他走，他是被迫的走這個超定律這條路。也就是說，是不是美西方人家對超定律這玩意兒這個理論早就不可能沒人知道，只是我現在我在摩爾定律這個方向這個生態下，大家成本最低是吧？迭代紅利還沒吃盡，也就是那個極限還沒達到。好，等到達到了，他們被迫他們也得走超定律這條路。那華為叫因禍得福。什麼叫因禍得福？他說我原來摩爾定律那一套你不讓我走，那我好，我被迫先走超定律這一套。我無非就是先走在你們前面，我先去摸索了，我是被迫的。那你們在後面，未來如果都要搞超定律這一塊，也重視這一塊的時候，那你們那是不是就落後了唄？你就比我們晚多少年？這就是我的觀點。如果說比以後芯片誰的更先進，那我覺得啊，那還得綜合比較。我們是拿14納米的，我們比如我們自己能造14納米的芯片，拿14納米的芯片在超定律上面去怎麼優化。那人家拿1納米的芯片也在超定律上面優化，人家在超定律這一塊比你稍微晚一點，落後一點，但是人家是1納米的去在這上面優化，那最後兩個人得出來的這個芯片性能到底誰強，這還不好說。我不知道我說的有沒有道理，是不是這個意思？最終還是商業化，也就是消費者買單。哎，如果你這理論再好，你搞出來東西消費者不買不認可，那你這個就比較麻煩。我想超定律如果用在算力這塊，在機房這種算力中心這種建設，我覺得是可以的。比如說給吉普賽提供，或者是你就是小一點，在汽車上面，消費電子汽車芯片上面恐怕有一席之地。但是如果你要在手機這種終端設備、手持上、終端設備上面就比較麻煩了，你不一定得到認可。比如說手機芯片它搞了多少年了，那現在多少家手機在用麒麟芯片？你比如國產手機，你多少家在用？用的怎麼樣？這生態怎麼樣？這個到現在也沒有個說法，是吧？所以最終這玩意兒還是是騾子是馬，拉出來溜溜，還得得到消費者的認可，所以路還很長。那也就是說，我覺得技術這一塊，那不管是咱們還是美西方，他們未來也會搞超定律這一塊，被迫，因為摩爾定律那條路他們也到頭了，很難再突破了，物理極限已經達到，那他只能走超定律。那是不是他們走超定律比我們晚一點？是不是他們就趕不上我們？華為永遠在他前面，打個問號，不好說，對不對？我再舉個例子，因為這玩意兒就得舉例子，有助於理解，是吧？我們在古代的時候，我們就想着這多少幾千年前，我們就想着要上月亮，月亮上住着嫦娥，是不是？有個兔子，是不是？吳剛什麼的，你說是我們古代人想不到嗎？要去月亮上，去月亮上，
但是它主要是技術達不到，它沒法去。那古代人也想過飛，對不對？像鳥園的飛，他也想過，但是飛的理論恐怕也有，但是它飛不起來，不就是技術嘛、工藝等等這些制約，或者是比如說房子，古代人有沒有想過樓房？我估計也想過是吧？蓋100層叫手可摘星辰是吧？危樓高百尺是吧？你可以蓋得越蓋越高，沒關係，肯定想過是吧？但是我們古代的房子也就蓋個6層塔是吧？蓋個7層到頭了，不敢再蓋了。為啥不蓋100層呢？我覺得不是皇帝不想，不是那大臣不想，是工藝達不到，是吧？你靠下面木頭支到第8層的危險，是吧？稍微地震來一下你就倒了。我舉这例子的意思就是说，这个涛定律不是没人想到，大家肯定都想到了。这玩意兒不是什麼理論創新突破，它只是一個應該是應用層面的。那最後它還是受制於你的工藝、你的這個技術。還有你的工程、製程等等，所以我最後得出結論就是，華為在層層圍堵之下，他被迫走這麼一條路，提前走了。不好意思，就像一個健身的人，他底子薄啊，他怎麼靠這自然健身，他就肌肉不長，他就是那種基因不，那只好扎針唄。我先扎了，先扎為敬。你們反正練了最後你們不行也得扎，突破不了瓶頸還得扎，一個道理。我先扎，所以最終你這玩意有沒有突破，到底怎麼樣，還得靠自己的硬功夫，最後靠消費者認可。那麼如果最後我們要比拼這個芯片的性能，那還是綜合考量。你在遵循摩爾定律這一塊的幾何尺寸這一塊，你跛腿，那麼你在這個時間壓縮這一塊你佔先機。這兩個綜合一考量是吧？比拼一下看誰的效果更好。如果說你效果差不多，那你所謂的美西方卡脖子它就卡不了了。如果你這效果比別人差得多，那還是卡脖子。如果你的效果比別人好得多，你這經過你這個濤定律再疊加你這個7納米的，遠遠超過它1納米的，疊加它那個濤定律，那麼你就卡別人脖子了。所以我個人認為，現在我覺得還是華為叫苦中作樂，不得已而為之，但這未必也是壞事。好，這是我個人觀點，供大家參考。這期節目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